来啊，刚才讲完了这样的一个什么东西，什么东西呢？就是成员变量、局变量的区别。接下来我得讲一个这个问题叫什么？形式参数的什么问题？我们曾经讲过，形式参数可以是什么类型？基本类型，还可以是什么类型？引用类型，对不对？我们刚才说了什么？基本类型它的什么？形式参数的改变不影响不影响实际什么参数？这个说是形式参数的改变直接影响实际什么参数？这句话以前讲过，大家有没有问题？但是我今天要讲的不是这样的一个问题，大家认真看，我讲的是这个问题。我先给你演示形式参数是什么类型呢？基本类型。那么在这儿，我先新建个文件，把它存起来。07 code， 再建一个02。我这个要讲什么问题呢？其实我告诉你，这个要讲形式参数，对不对？形式参数问题。然后在这儿起个名字啊，然后我们起个什么呢？起个 args 什么 test， 没问题吧 ？OK， 好嘞，那么就 class 什么 args 什么 test。好，这个类写这里，这个类很明显应该有什么？是不是有没有方法呀？很明显，我这是个什么类？这是个测试类，对不对？那么在写它之前，看好了，我写一个功能 class demo。那么 demo 这个类里面有一个 public void enter sum enter a enter b， 然后 return a 加 b。请问这个代码大家是否能够看得懂？是不是在一个类里面有了一个方法，这个方法带两个参数，并且有一个明确的返回值？那我在这个参数里面调用它，大家有没有问题？怎么调？开始念啊，这是形式参数什么类型的？基本类型的什么的调用？是 demo d new demo， 没问题吧？然后 d 点 sum 是不是传两个值？我传个10，传个20，是不是具体的两个值？我可不可以先定 int a 等于10 ，int b 等于20，传 ab？ 我为了简单直接这样写，大家能不能听懂？如果能，我这样运行，请问有结果吗？我怎么运行它才能有结果呢？输出一个，我先看一下 Java C args 什么 test 点什么 Java ar 什么 gs 什么 test， 是没有任何结果，所以我可以考虑把这个结果进行什么输出啊？如果不输出，它返回什么类型？所以我用这个接收，大家有没有问题？如果没有，我接着输出这个 result， 告诉我这个结果是多少？我们看一下编译执行，这个大家有没有问题？啊，为了让这个效果好看一些，我 result result 加上，这样大家能看懂不？做了一个字符串的什么拼接？好，到目前为止大家有没有问题？如果你没有，请你接着看。形式参数是什么？是引用类型。在讲这个之前，我先写一个类 class student， 这是不是一个学生类？ public void show， 这是不是学生中的一个方法？ system 点 out 点 println， 这里面给出一句话：我爱学习，没问题吧 ？OK， 再看，有人说老师，你这不讲形参是引用类型吗？你这啥也没有，你这空啊！别急嘛，待会儿没写完。class student 什么 demo public void 这里 Mercer， 我先说一个问题，这个地方参数是基本类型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 int 是什么？是不是数据类型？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学生是个什么？学生是个类，类是一个类型吗？再说一遍，类是一个类型吗？怎么能把这忘了呢？我们说数据类型分为基本类型和引用类型，引用类型有类、接口、数组，所以类是不是一个类型？什么类型？类是一个类型，是类型，听懂了没有 ？Ctrl C Ctrl V， 那这是不是数据类型？刚说完类是类型，你们说的不是我说的，那它是类型吗？只不过什么类型？
你全参光有类型没有变量名行不行？好，到这儿，你是基本类型，我是什么类型？你的变量叫 A， 我的变量叫什么 ？S 点生 S 里面，它代表的是不是一个学生类对象？如果是学生，学生有没有受方法？那我通过这个变量将来是不是可以调受方法呢？那我的问题，大家知道我想问什么吗？我想问如何来创建这个对象，调用这个方法怎么调？形式参数是什么类型？引用类型的什么？调用。来，你们玩一下，我们看怎么玩。就是说，需求是简单点，我想调用 Mercer 的方法，我啥也不说，我就要调 Mercer 的方法。你们说我写需求，我要调用什么？哪个类里面的 ？Student Demo 类中的 Mercer 的方法。开始吧。你要调这个类的方法，你说你该怎么调？那你们念吧。Student Demo SD， 你有一个什么 ？Student Demo。请问第一步做完，大家有没有问题？第二步是不是对象调方法 ？SD 点什么 ？Mercer 的。但是我这儿要的是个什么？学生。这儿要的是一个 int， 我是不是给了个10？要的是学生，请问你给的应该是什么类？能参与运算吗？类能参与操作吗？不能，因为类是一个抽象的概念。我说类是一种相关属性和行为的集合，对吗？所以真实的参与这个操作或者参与这个动作的应该是个什么？这点大家能想明白吗？我说学生可以做某个动作，是不是真正是针对每一个具体的学生来做这个动作的？所以这里我想告诉大家的问题是，如果你看到了一个方法的形式参数是一个类型，简单的说，其实也就是什么引用类型，能听懂吗？这里其实需要的是该类的对象，因为对象才是具体的东西，这个具体的东西才可以去调用功能，听得懂吗？跟以前的区别在于，以前什么类型？基本类型就给对应的值，是不是就 OK 了？那么引用类型，其实说白了，你给的应该是个地址值。那地址值是不是拗出来一个东西？是不是一个对象？前面这个大家听得懂吗？如果能听懂，那现在会调的吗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创建什么学生对象 student s 拗什么 student， 把谁放到这里 ？s。把 s 放这里，其实就相当于把 new student 不是把 s 的什么地址给到了什么这里，没错吧？然后再把这个 s 地址是不是给到了这里？调用的时候，把 main 方法中的 s 的什么地址传递到了什么这里？而main方法这个 s 地址是不是通过这儿拗出来的？所以这一句话相当于 student s 等于什么 new student。那我这样是不是造了一个学生对象？我造了一个学生对象，对象能不能调方法？这个能听懂不？啊，这个估计你今天第一次听，感觉不是那么熟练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前面用的大部分都是什么类型？基本类型，对不对？所以请大家记住一句话，什么话呢？就是如果你看到一个方法的形态是什么？引用类型，特别是一个类的时候，你一定要注意，这里要的是该类的什么对象，肯定要的不是类，听懂了没有？那么接着我们是不是应该测试一下？如果我说的没有问题，高兴，我只是说我说的没有问题，结果应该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但不代表我写的没有问题，是不是这样的啊？看这儿 PR 什么 INT 33行出问题，大家发没发现我在这个上老出问题，是吗？当然有3%老出问题，偶尔会出问题。我跟大家说这个问题还真是这好几年了都没改掉。你看我写其他的都不出问题，对不对？就这个 print line 出问题啊！这个东西就是什么？就是我说的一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是我们在某一个地方
出问题，以后可能还会在这个地方出问题。我们某个知识点当时听的不是太懂，可能后来你回顾的时候，你虽然觉得还行，但是还是感觉什么不是特别好。你们回想是不是有这样一个问题啊？好嘞，所以上课你得跟着我好好听啊，不然你这儿没听好就跟我一样，对不对？下次还在这儿磕住了。好的，以后我先检查，大家帮我先检查这个问题好不好？这个问题太简单了。编译加 ARGS 什么 test 打印的 OI 学习有没有问题？怎么打印的？很简单，首先创建他的对象，再创建学生对象，通过他调方法把学生传过来，那学生传到这里之后，学生来调受，学生里面有没有受？所以打出了什么 OI 学习。好了，到这儿呢，我重点想讲的是什么类型的？引用类型的，特别是看到名字是什么类的时候，要知道这里要的是该类的什么对象。好了，到这儿呢，这个行参的传递问题，我把它什么停掉。